台湾 GDP 亚洲十二国掉车尾，台湾经济实在是糟透了。根据最新一期亚洲政经风险报告指出，台湾第二季经济成长率为-0.18%，不仅是亚洲四小龙中唯一衰退的，也在亚洲十二个主要国家和地区掉车尾，落后泰国、越南、马来西亚等，中国则以7.6%居冠。台湾衰退如此严重，主要是因为欧美经济疲弱、需求不振，加上中国保八失败、成长动能趋缓，双重冲击台湾出口。政大台经系教授殷乃平昨天痛批马政府面对经济困境，从去年十月到现在，仍拿不出对症下药的药方，还在慢慢来开财经座谈会。民众对政府的无所作为不满声浪也越来越大。像我的很多朋友现在都在休五薪假，然后可是这样的数据、这样的现象，就是政府都没有显现出来。我觉得政府应该要真的关心一般在劳动者的生活。建议政府不要再乱花钱，不要再搞一些什么花博啦，一些什么没有意义的事情。建议就是直接把这个形态回馈给消费者，或者是回馈给我们人民。专家推测，台湾八月出口衰退的几率很大，可能要等到十月出口才有机会转成正成长。台湾电脑大厂华硕和宏基也认为，九月起 Windows 8新机将开始出货，第四季渴望有较高成长，摆脱第三季的窘境。行政院发言人胡佑伟昨天回应说，政府正持续推动各项提振景气措施，全力促使景气复苏，国人应对政府有信心。动新闻，政府的药方在哪里报道？